谁的作品最棒？我的。新北市永和区儿童创意绘画比赛暨 DIY 课程结束前的大合照，小朋友喊赞的尖叫声延续了快30秒，可见这一场活动让他们动手做玩得多开心。新北市议会副议长陈宏源表示，小朋友的童年只有一次，除了暑假办活动之外，还要为大家带来好消息，永和地区设置了共融游具公园。小孩子的童年只有一次，所以我一直很非常重视这个哈，我办了很多小孩子的游戏活动，希望大家陪我们小孩子成长，快乐的成长。所以我特别帮小孩子要了我们两座的儿童游乐设施，一个儿童游乐设施在4号公园，哦，那个特色公园。啊，那时候是有一个阿公来找我说：“宏源啊，我到台北吼，拢爱带阮孙吼，爱去台北7号迄条沙，还有沙糖好玩。”所以我们现在那边有沙可以玩啊，小孩子小时候要有触感啊，还有以前我们的游戏都是一些罐头的游戏，现在都是特别去定做的不一样的。那我们紧接着第二座仁爱公园也有一个特色公园，大家有没有去那边玩过啊？啊，有空的时候去那边看看啊。那我们会努力的帮大家。各位小朋友，创造美好的童年。小心的倒到杯子里面，因为等一下花要插在杯子，插在沙上面才会站起来。所以现在请小朋友把沙子打开，倒到杯子里面，小心倒。DIY 课程这一次安排的项目是花艺动蜡，以干燥花和永生花加上水晶蜡烛果冻的小物自己动手做，在玻璃杯底下铺上白色细沙后，再把自己喜欢的干燥花、永生花慢慢的放下，组合成不同的造型，再倒上水晶蜡烛果冻，就能够完成作品。亲子一起玩，不但是乐趣多，还有小朋友录下了制作过程，准备PO上网和大家分享。因为有时候可以放到那个 YouTube 上面。你已经打算有朝网红发展的感觉了吗？好像有一点。真的假的？嗯。所以对于记录这一次的活动很有心得吗？蛮有心得的。怎么说嘞？就是非常的漂亮。创作当中你学到什么？在创作当中呢，我觉得很有意义呢，就是很好玩啊，增加亲子圈的同乐，然后设计慢慢的做，然后就是可以比较放松。我们会来不及让它融化。为什么可以放松？因为做这个很疗愈，很疗愈，难得能做到动蜡。为什么呢？感觉很漂亮。哦，你喜欢吗？喜欢。有没有很期待自己的作品？有。带小朋友来参加这个活动啊，那因为最近我女儿喜欢上手作的东西，所以就是想说就是多体验不同的手作的游戏这样子，然后她就喜欢这样动手自己做这样子，然后我也喜欢小朋友自己动手做任何事情，小朋友自己做很开心，然后暑假又可以让小孩有地方可以去。很谢谢就是新北的那个陈宏源，就是帮我们安排这个活动，对啊，让就是小朋友两个年纪虽然不一样，但是都可以参与这个活动，很棒。办这活动还蛮好的，对。为什么嘞？办活就是可以，就是对，乐趣，然后可以上一些就是不一样的东西，对，然后做的东西就是小朋友还蛮喜欢的。数喽，三。我看到两个了哈，好，弟弟你第一个，还有后面动手做花艺动蜡，大人小孩都玩得很开心，享受亲子时光。而且主持人薛宏基透过问答方式额外加码，由副议长陈宏源送给小朋友礼物，让今年的暑假留下更多的快乐回忆。记者林丽如新北采访报道。